往拨情愁，恰似一江春水向东流。好，听完了帝王的千古柔情的诉说，让我们走进久远的唐诗和宋词。今天我们非常有幸请到著名的女高音歌唱家申欣欣老师，用她精美的专业的西洋戏剧美声诠释中国的古典词曲，请欣赏古曲《阳关三叠》，作词唐王维，有请。朋友们好，冰凌老师是我的好朋友，两年前在这个网上开始筹办然后启动的时候，他曾经问我，他说欣欣老师欣老师，我们起了个名字你同意吗？好，我说这个名字比我的名字还好哈。今天贺新春也贺两岁，然后就是祝愿这个馨香之气哈持续的请入人心哈。好，谢谢。
受